啊，抓10个小鸡儿是最小的一只小鸡儿。30天啊，再炒鸡爪，小鸡爪，小鸡嘴儿，30天整这么大了哈，看小鸡儿，呦呦呦，要吃食啊！哎呀，你俩要吃食啊！来。这么大个小鸡儿，还有接地好玩哈。看谁呀？来，先下手。小鸡儿，这小鸡儿，人家搁手盖上，看啊，那搁手托了。啊，哎